到什么时候成就一切善法呢？那就是这个经开端，世尊教导我们的昼夜常念善法啊，昼夜是不间断呐。心里头真有十善业道，常常放在心上啊，思维善法，这也是昼夜不断的思维善法，思想善呐。我们从早到晚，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都要以善来相待啊，以十善来相待。第三教我们呢，昼夜观察一切善法啊，这个观察是奉行啊。把你的存心，把你的思想落实在你生活行为当中，你才能成就一切善法。善法到了纯真圆满了，这个人就证无上菩提了啊，这是究竟圆满的佛果。